半路发现这男的怪怪的，赶快上前盘查。那你住嘉义哦？他在这里干嘛？找朋友。找朋友在哪里？问他要去哪，支支吾吾才说出自己找朋友，但手却紧紧抓住身后的包包，很诡异。拿这个包包就有了。就是叫你去做诈骗的啊！谁叫你去拿的？你要去哪里？从网络上面找的。啊，你去哪里拿？这个东西到底是去哪里拿的？我们嘉义那边拿。果然，这包包有问题，一套西装皮鞋，还有投资公司的证件，上面写着外派经理，的确照片是他本人，但名字根本不是他。在电台给他们安排的了。哦，不是，你钱在哪边拿的？钱我刚才不是说在星巴克，谁拿给你的？一个人。对啊，一个人。最后远警问个几句，这19岁的魏姓车手全招了。当然，这名车手就是在重新路2段上面被拦查，而主要就是因为呢，这边呢本来就银行非常的多，是听的热点，而当时车手在这边还背着背包东张西望，也成为警方锁定的目标。事后他还跟警察说，一开始先到泸州3民公园领背包，再到台北市大安区的星巴克和被害人面交30万，最后被交代把钱拿去新北市3重的天台广场。只见他前脚才刚踏进去，后方另一名同伙就跟了上来，两人准备到厕所交接现金，双方暗号是这个。咳嗽代表同伙来了，19岁的车手任务达成，不料就差一步，准备搭计程车时被逮个正着。事后他供称自己是南部人，网络找到高薪工作，只要完成1单就有8000到1万的酬劳。结果第一次出任务就失败，全白费工。TBS 新闻庄全吴欣燕新北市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